新浪娱乐的网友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艺兴。聊一下这个新专辑，您对这个含义到底是有什么特殊的含义的 ？Lose Control 就是希望全世界因为听到我的音乐而失控。而这个设计也是这样，大家看到这个球体其实是地球，我在看着这个世界的这个舞台上，这是曙光，这是希望，这是我的开始的第一步，所以我能够让全世界因为这个曙光失控。就比如说有什么特别版的这种？哦，特别版其实这里面还有一些小的设计嘛，对，所以就不具体介绍了，大家慢慢去琢磨吧。知道一下，就是说，那对于你而言，什么情况算是失控？什么情况算是失控？就是完全无法控制自己的时候吧。就是比如说那个自己的歌曲要粉丝听了特别的喜欢，粉丝可能就会是有一个失控的状态，你会不会也是呈现一个失控的状态？我就希望大家都喜欢这样的歌就好了，就不会让最至少不说都喜欢吧，至少每一首歌的质感、质量、品质不让喜欢我的朋友觉得哇这什么，不让别人觉得在敷衍，这真的是认真做的一张专辑啊。认真在做这个音乐。对。那么这张专辑的创作理念和这个就是说灵感是来自于什么？这张专辑创造理念，首先灵感是来自于我想出专辑。哈，那创作理念其实就是说整体，把它这所有的歌它连起来是一句话，它们所有的调性能够让，世界觉得哦不，就是所有听的人觉得吧，别老说世界太大了，就是让所有听的人觉得说哦，这是一张完整的、有主题的这样一张专辑，这样一张，这样几首歌曲，啊，这主要就是这样啊。哦，会有。那其实，比方说这里面有，比方说《Relax》这首歌，其实就是自己的，内心的一些经历啊和感悟的一些写照。那有的歌多多少少会加入一些自己的经历吧，但是你不能说，你比方说所有的东西都要经历过才能写的话，那也不对啊。对啊，所以还是有很多自己的感悟和一些。有一首歌，比方说《守望》，那是真真实实、真真切切自己的感悟的一首歌曲，《Relax》啊。那在之后就是说，会不会就是特别想尝试某种音乐风格、某种风格，就是特别想尝试街舞，或者说怎样的音乐风格，特别想尝试？应该会尝试我最擅长的一种音乐风格 ，Hip Hop。或许有这种特别合作的音乐上面的这些意义，比如说一些前辈啊，或者说一些后辈，就特别想合作。我都很开放的，就大家如果觉得想要跟张艺兴合作的话，那我都是很开心跟很愿意的，就是别人大家愿意的话我当然也愿意了，就怕别人要合作别人不愿意就挺你知道吗，挺看到你对于啊就是国外的一些粉丝说你很粗，然后你那个就是当时就是反应无辜的那种表情，那就是说你是不喜欢别人说你可爱呢，还是怎么着，就当时会有那个表情出来，就可爱，不是说他这不一定不是有褒义有贬义吗，有褒贬不一的这种词汇啊，就是可能别人觉得可爱吧，我其实年龄也挺大的了，你还什么可爱啊，你是觉得可爱这个词就不太适合形容你现在这个年纪了对吧，对，25岁的人还可爱呢，对吧，你觉得是用什么样的一个词来形容你是最符合你现在的这个年纪或者说这个状态，成长吧，成长，嗯，你是比较喜欢听到别人对你怎样的一个评价，什么样的一个评价，就是中肯的评价吧，啊，比如说就是大概比如说是某个作品或者说是某个活动，然后大家会给你一些建议，那这个时候你会不会就是说也会去就是听取大家给到的这些建议，不一定，对，所以我刚刚说的是说在自己不知道的领域还得多听建议，就是对的，但是也有一些自己该执着的东西该固执的地方也该固执，但是现在找不到这个平衡点，所以还得慢慢做吧，慢慢做，慢慢学习，在这个了解过程中形成变化，啊。没有卖到50万张就不用开喽，卖到了50万张那就真的得开喽，因为我也不知道就是大家现在的实体专辑的销量到底是怎样一个过程。那我是听说是上一次卖过50万张一张专辑的人是应该有很多，对，但是。自己能不能做到真不知道，是不是你希望自己能达到这么一个好的一个成绩，当然了，说实话确实是这样内心，但是我也不想让歌迷就是说去太去吃力的去做这件事情，就是说能买的话就按照自己需要的数量来买，对，但是还是感谢那些就是自己不需要也买了那么多的歌迷吧，啊，整体感觉就是说
感没有冲到的这个状态下面，这个就是你是怎么打发时间，比如说打电影啊，或者说看看电影啊，这种你平时是怎么去打发这种的？打游戏、看书加作曲。这个平时比较你的，你家人应该也是会觉得，你平时是如何去调节自己的那种，比如说压力大的时候，我会特别想通过做什么来释放自己的压力？我无法调节。没办法怎么调节，要我想问一下，如果你们压力大的话，你们比方说就是干嘛呢？而且行程要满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说什么我还想去游个泳，我还想最逗的就是比方说我喜欢游泳，我说我想去游个泳，游泳的房晚一点的11点关，早一点的10点关，早上6点起，就6点开放或者7点开放嘛，不都是这样一个情况吗？啊，有的时候运动的地方它也不是24小时。对，所以其实很难，你没法调节，你只能就是自己闷在房间里听听歌写写歌，对啊。那么之后的这个工作的这个就是安排当中，是会比较着重于演戏这一块，还是说是音乐这一块？哦，这个还在整理当过程中，现在可能就一直在这样摇摇摆摆，摇摇摆摆这样。之后就看公司或者说是看这个项目自己喜欢的怎么样。对，还是自己能不能胜任，完了以后还得多学习吧。这个影视方面真的是。太多厉害的前辈了，真的是不敢造次，你知道吗？真的要好，你如果真的要踏入这一块，就是得努力的去学习，还努力的去尝试，啊。嗯，你之前的这个生涯也那个角落人引起了很大的这个反响。哦，是吗？对，但确实是我看了一个转发，100多万，吓我一跳。之后是有没有考虑会经常给这个角落人和粉丝进行一个教育？其实上次不是还有我们工作室还发了个微博，说我那本书嘛，一本那个是吧？一本那是什么？谁发的来着？谁发行的？就是谢谢一下他们。哦，一本工作室为我们发的这个而立24，啊，这其实这本书也是写的我自己的经历嘛。其实我其实在想，就是说，其实自己挺喜欢写东西，你知道吗？把那个记事本打开，哒哒哒哒，全部都我自己写的，有的没的那些东西。但是呢，我希望如果可以的话，把这些东西都整理出来，在我真正到了三十岁的时候，啊，三十而立的时候，那个时候30岁的时候。再把这些东西整理起来，再不别说出书吧，就出一些不管是写从微博的形式来出版，或者是通过专辑的形式把它出版，把这些所有写的东西让它出，跟大家见面，我觉得这也不差哦。